孩子感冒了，一直咳嗽个不停，到底怎么办？儿童的普通感冒症状轻重不一，可以发现最显著的3个症状就是咳嗽、鼻塞和流涕，其中咳嗽可能是所有症状中持续最久的。各位带娃战友们，我是懂医学更懂宝宝的儿科医生叶盛医生。孩子感冒之后啊，咳嗽老是不好，究竟会不会发展成肺炎？持续咳嗽不止，又该如何应对？今天给您一文讲清孩子咳嗽的那些事儿。咳嗽堪称众多家长育儿路上的心头大患，它常常是症状里的钉子户，其他的不适都已经退场了，他仍然坚守岗位1到2周，在病程过程中啊，有时候还会卷土重来，来个小高峰。但是呢，今天我想给咳嗽证明，咳嗽啊是我们的朋友，不是我们的敌人。咳嗽可以把坏东西，比如说病毒啊、呼吸道的异物啊，从呼吸道清除。强行抑制咳嗽，无异于让这些垃圾滞留，造成气道的阻塞，埋下健康的隐患。叶医生，那像他这样一直咳嗽，会咳成肺炎吗？咳嗽本身是不会咳成肺炎的，而是肺炎会有咳嗽这样的症状。我们无法用抗生素、止咳药来预防病毒性的肺炎，也无法用抗生素或者止咳药去治愈病毒感染引发的咳嗽。家长心里要清楚啊，咳嗽是身体自我保护的方式，就像一个小哨兵来给我们报信。孩子咳嗽，别光想着止住咳嗽，得找出背后的捣蛋鬼才行。部分看似咳嗽的病症，其实并非普通感冒。比如说咳嗽变异性哮喘，需要吸入激素来治疗；比如说百日咳，可能要使用磺胺类抗菌药物；也可能是继发了细菌性的鼻窦炎，因为鼻后滴漏导致上气道咳嗽综合症，也要在医生指导下使用抗生素治疗。家长朋友们要注意了，要是孩子咳嗽非常剧烈，超过2周还没好起来，那可别耽误，得赶紧去找医生，找原因看。那我们想要用什么药物来抑制咳嗽呢？难道是止咳药吗？市面上常见的止咳药多含有可待因、右美沙芬等成分，对儿童来讲，这类药物有害无益，风险远远超过收益。比如说儿童服用可待因，不良反应就涵盖了嗜睡啊、呼吸抑制啊，甚至危及生命。比如说孩子吃了右美沙芬，可能会引发行为障碍啊、呼吸抑制，且存在成瘾的风险，即使成人也需要遵医嘱使用。AAP 也就是美国儿科学会明确指出，不应该将含有可待因、右美沙芬的药物用于儿童病毒性呼吸道感染引发的咳嗽的治疗。美国 FDA 也规定，含有可待因或者氢可酮的处方咳嗽感冒药不得用于18岁以下的青少年儿童。我国的《中国儿童咳嗽诊断与治疗临床实践指南》2023年基层版也强调，止咳药物可能会引发多种不良反应，故不推荐常规使用。最根本的原因就是止咳药物治疗儿童咳嗽的有效性和安全性都是不确定的。那有些家长说了，止咳药物吃了确实有效果啊。那我们推断有2种可能性，一种就是喝着喝着病程都结束了，这个病原体都已经被我们人体消灭了，那咳嗽自然就消失了，也就是喝不喝止咳糖浆这时候都已经好了。另外一个情况，那就是起效的很有可能是止咳糖浆里面的糖浆，而不是那点药物。对感染引起的咳嗽，我们能做的真的不多，但是给孩子吃点硬糖或者棒棒糖，不失为一种有效的缓解方式。我诊室里有很多咳嗽的小朋友，所以我给他们都准备了棒棒糖。棒棒糖误吸的风险小一点，不过呢，要留意让孩子不要咬碎这些糖，舔棒棒糖就可以了。1岁以上的孩子还可以尝试吃蜂蜜，泡水直接吃都可以。同样，多摄入温热的液体也可能有效，比如说温热的奶温热的鸡汤这些。但是无论是吃糖还是喝蜂蜜，都只能对孩子的咳嗽起到一定的缓解作用，可不是什么灵丹妙药不会让咳嗽直接消失。我们来总结一下儿童咳嗽口诀：宝宝咳嗽莫慌张，2周自愈是常纲。若超2周不见好，速寻医生来帮忙。咳嗽药物别乱喂，安全效果没保障。吃点硬糖防误吸，1岁以上喝蜂蜜。咳嗽多由病毒致，抗生素可别乱上。若是一直猛咳，查清病因心不慌。莫把咳嗽当敌人，科学护理记心上。好了，关于儿童咳嗽的问题我们今天就说到这里了。关注我，循证育儿，让您的育儿不再焦虑。